各位观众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来修张 C97的，这张主板的故障我已经找到了，芯片我已经买好了，而且买了不止一个，因为这是一个通病。我手上还有其他主板，也是这个问题。我先搞这个，先把这个换上去看看能不能很好。现在看一下故障吧，故障都没看到。这张主板之前是插电南桥是发烫的，本来是以为南桥挂了，准备换南桥的，后来好像是闻到一股糊味啊，之后就没发烫了。不知道这个南桥还是不是好的。现在开机，这个吧。风扇转一下停一下，转一下停一下，还是这种老故障。现在这个管子已经换好了，再开机试一下。现在 CPU 的灯亮了，风扇不会停了现在，但是跑码是00，这种情况先烧个BIOS再看看吧，应该没有其他问题了。这块主板BIOS我已经刷过了，还是不行，然后又干了桥是从这块报废的主板上拆的，不过这块主板的南桥好像也是拆过的，我赌了一把，这个桥换上去之后已经点不亮了，这块板已经放弃了，问题还是出在这个南桥上。再来看一下下一块板吧。接下来看这张主板，这张主板故障也是一样的。先插上电，我这个 CPU 也不装啊，就这样。看上去正常。我装上 CPU 看看。开机了，现在还是一样的故障，直接还是干它。这张主板的这个小芯片已经换好了，现在再开机看一下。开机，已经看画面了，应该出来了，好，已经可以点亮了。还是一张华硕的，这张华硕也是缺供电。之前量过啊，我是怀疑
这哪个我忘了，反正这几个有一个芯片坏了，芯片我已经订过来了。先给大家看一下故障。有的主板它是不装 CPU， 它是不触发的。这个好像就是这个，不装 CPU 它就点开机没反应。有的华硕电池不装它也不触发的。如果你的电脑不开机，你最好量一下你的电池有没有电了。故障又是这种嘛，又是这种故障，风扇也没转吧？接下来我就直接换这个芯片就行了。都过了好几天，我都忘了是哪一个芯片了。RT，就这个芯片，这个芯片坏了。这个芯片跟那个显卡的很像，跟显卡的这个芯片很像的，它是五角一个，四角一个5伏，然后三角一个3伏的供电，二角是1N，也是3.3伏，然后是六角输出个，这个显卡是输出个1.8伏，而这个嘛输出1.5伏，主要是给桥的，桥没有1.5伏它就不工作，因为量了晶振也没有起振。所以说，像这种风扇转一下又停，转一下又停，故障有很多种的，不好判断的这种。OK，可以了，等它凉一会儿。差不多了，是这个电池吧？忘了。
现在再开机看一下，风扇已经没有停了。看一下供电 ，PCI 复位已经出了，时钟带已经有了。插上键盘看一下。键盘灯还不会亮，还有问题。插上整张卡看一下。整张卡00，那这种刷个BIOS吧。现在BIOS刷好之后，我们再开机看一下。开机。键盘灯也没亮，显示器还是没显示。像这种不跑码的是比较难修的，要么坐姿虚寒，要么 CPU 问题，要么南桥问题，就这几种。但是这种我是怀疑南桥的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南桥是长什么样的。这个散热器这里是被烧糊了的，然后再看一下南桥，有没有感觉这边还有这边有点发黄？这就是被换过桥之后，涂了焊油之后才发黄的。所以我还是怀疑这个南桥有问题，直接换南桥吧。现在有没有别的方法？现在呢，桥已经换上去了，现在开机看一下，插电开机。哦，键盘灯亮了，显示也显示。那么这块主板就修好了。